兄弟们，你们知道230年前的战舰是什么样子的吗？现在在我身后呢，就是全世界最古老还在服役的军舰宪法号。它不仅是美国历史上第一批护卫舰之一，同时呢，也是目前全球唯一一辆还能够自主起航的风帆战舰。而且碰巧的是呢，萤火突击的最新 S5赛季中呢，也上线了一张沉船主题的地图。这张图的战斗舞台呢，就是以这种18世纪的风帆战舰为原型打造的。所以今天呢，咱老李船长啊，必须先来探探路，看看以前的战船到底有多刺激。上舰。那么宪法号呢，作为一艘1794年下水的老古董啊，是真刀真枪的打过海战。就如今市面上呢，像它这么老还能够自己开动的战舰呢，独此一艘。所以这一次呢，为了带大家来感受一下这个活化石啊，我呢直接从洛杉矶一路呢跨越美国来到了波士顿，就冲今天这一波换兄弟们手里的一个小蛋蛋。你们就说行不行吧？好了，我们现在这个开始登船了啊。说实话，这是我第一次上这么老的这个战舰。就你们要知道啊，这个船造出来的时候呢，屏幕前的各位兄弟们应该都还没有出生啊。哇，这一踏上这个甲板，兄弟们，那种古战场的感觉啊就来了啊！除了这3个超大的这个桅杆以外啊，你们可以看到这个船上几乎呢就没有任何遮挡物了。然后17、18世纪的这种，无论是军队的战船呢，还是这个海盗船啊，基本上都是在这个船体的两侧放满火炮。比如说像这个上层甲板啊，一共有22门这种32磅炮，每侧呢它各使1门。然后走到船尾呢，就能看到这个宪法号的方向盘了，兄弟们。其实我发现啊，这200-300年以前的这个，无论是海盗船呢，还是这个军队的船，他们的船舵呢，长得都是这个差不多的，比现代船的船舵要帅的非常多。哎，而且遥想当年啊，宪法号的历届船长呢，站的啊，就是我现在的这个位置。怎么说，兄弟们啊？这期视频如果点赞到20万，咱老李把这个开回国。那么看完这个上层甲板呢，接下来我们就要来到这个宪法号的火炮甲板了啊！我们下来看看。我操，全都是火炮呀！那么这个地方的话呢，就是宪法号的火力输出主要位了，它的火炮甲板一共呢是有30门像我身后这样的这个24磅炮。那么这个炮呢，可不像现代的炮是可以从后面装弹，像这种以前的前装滑膛炮呢，首先啊，你必须得把炮像这个样子给它拉出来，然后我们需要捧一个炮弹，走到这个炮口的最前面。如果你想要这个杀伤敌舰的船员啊，就可以用散弹，或者呢也可以用专门打桅杆的那种链条弹。在塞进去之前呢，我们需要放一个这个它的装药，装药塞进去之后呢，再把炮弹从这个里面给它划进去。划进去之后呢，我们需要可能拿一根这么长的一个杆子怼，你懂吗？就跟我之前那个滑膛枪一样，这样哐哐怼，把炮弹一定要怼到最底，否则会炸膛。抵到最底之后呢，哎，我们就把这个炮可能7、8个人一起给它推到现在的位置，也就是炮管可以看到露出的那个位置。然后我们拿一个这个类似于像是点火棒一样的东西，这里有个孔啊，我们对着这个位置，把手中这个点火棒往这一贴，唰，然后炮就轰一下就炸了。整个流程下来的话呢，就跟我之前买的那个迷你大炮其实是一模一样的，它没有任何区别。打一发怎么着你也得用半分钟的时间完成整个操作。所以说当年那个时代，在这种船上当水手当炮手的话呢，是绝对的体力活。而且这个船呢，在当时啊，通常呢是有400名普通水手和50名海军陆战队队员，加上20个军官组成的。如果说呢，一旦发生战斗的话呢，大部分水手啊都要按照每门炮6人的这个分组去操作这船上一共50多门的大炮，而50名海军陆战队队员呢就会爬到这个桅杆上面去远距离的射击敌人，剩下20多个军官呢，他们就会分散在船的各个的地方去指挥作战。然后一旦战斗开始呢，2个船就开始这个互相的对射。反正我看拿破仑时期的那些什么海战油画啊，那些战舰呢，基本上就是打着打着就开始这个挨一块儿去了。然后呢，他们就进入贴脸的那种刀剑加随发
枪的这个海盗式肉搏。而且兄弟们可以想一下，在萤火突击的这个新图里，就能亲身感受到这种刺激的混战。你就得像这些水手一样，上船呢就开打，拿着各种武器拼命，可以说是把游戏里这种混战氛围复刻的非常真实。每队呢有3人，全员都裸装上船，捡起枪去开干，去争夺海盗沉船的大量宝藏，完全是呢零成本基础，玩的呢就是无限钢杀。局内物资呢也很肥，整个船呢一共有3层，不断缩圈，从底层打到甲板，搜刮到的大金呢根本装不下。而且这张图呢还有传说中的海盗宝藏终极大奖，战斗到最后的赢家呢可以带上高价值宝箱，肥肥的车里。我现在在这个船上，我都已经想好了到时候战术什么样了。我呢就蹲在这个上层甲板和下层甲板的这个楼梯间这里堵敌人脸啊，一个都走不过去。那么看完这个火炮甲板呢，接下来带你们看看宪法号的最后一层啊，下层甲板。这个地方的话呢，就没有什么火炮了，全都是这个你们可以看到水手居住的这个地方啊，全都是吊床，包括呢什么军官的办公室啊、病房之类的，和所有的这个后勤装备呢，全部呢都在这个地方。你们可以看啊，船尾的这几个房间的话呢，全部呢都是给这个军官去用的，他们里面呢就有自己的这个住所和单独的桌子。可以说是比较高级了，在海军来说，甚至呢，他还有自己的酒，这个也太牛逼了吧！军官可以自己随便喝的是吧？然后在军官室呢，你们看到他们还有自己的桌子，这个是这个船上为数不多的桌子了。因为军官平时他们要吃饭，20多个军官就会围在这几个小小的桌子上吃饭，可以说是当年这种欧美的海军军官呢，他们的特权还是比这个普通的水手大的。然后这个下层甲板呢，我发现一个问题，兄弟们，你像我这种身高1.8米的大个啊，如果我站直，他会顶头，看到没有？所以说由此可见，我觉得当年的这些欧美人啊，他们的身高应该也不是特别高啊，可能也就我这个个儿，不然你说人人都碰头，那在船里弯个腰得多难受啊！你看，就像我朋友，他身高是2.1米，他如果不弯头，那个脸都直接碰这个上面的梁上。然后穿过水手住的地方呢，最那一头啊，就是宪法号的病房啊，就是所谓的这个手术室。不过我说实话，兄弟们，虽然当年的那个随发枪的威力啊，它不算特别大，但如果说你要是被随发枪击伤的话呢，就按当年这个船上的医疗条件啊，我感觉应该挺难治好的。这个轻则呢你截肢，重则呢我觉得就直接嘎了。只要说你打中敌方目标的话呢，不管他死不死，那都算成功的减消对面船只的战斗力。不过兄弟们啊，当然不用担心这个了，因为在游戏里呢是更着重爽快的打击感，所以说他们还推出了这个国产全自动的05式冲锋枪，以及咱们国产最新的冲锋枪 GSM 171冲锋枪。05的话呢就不用说了，估计屏幕前的兄弟们当兵的时候可能都用过啊。但171冲锋枪吧，兄弟们，我说实话啊，目前性能最好的国产冲锋枪，颜值呢也够高，可惜啊，这个咱老李是真的买不到啊，浑身难受。但是在萤火里呢，兄弟们就可以捧着171在海盗船上对射。你们可以想象一下，如果这要是真在这种年代的这个木船上，那我说实话，你比海贼王都牛逼。然后我看到了一个很好玩的东西，你们看，这个是宪法号历届 First Lieutenant 的所有军官的这个名字啊，这个 First Lieutenant 我不确定，如果翻译过来是什么军衔啊，懂的兄弟们可以打在弹幕上啊。但是他们呢，可以说是在这个船上比较重要的军官了。然后你们看，从最开始这个9月份的1798年到12月份的1798年啊，第一任、第二任所有的全部都有。然后直到现在还有，看，因为这个船还在现役嘛，所以说这是2009年。但这个人的职位叫 LCDR， 这个我不确定他的全称应该是什么。然后相信大家看到现在呢，可能一直在疑问啊，说那船长的房间到底在哪儿？为什么我到现在没有看到船长的房间？好了，兄弟们，接下来呢，我身后这个位置就是船长的房间了。那么船长的房间呢，是坐落于这个火炮甲板的船尾的位置。我手指的那个小房间就是船长的房间了，并且你们可以看到它里面呢是有这个床的，那么也是这个宪法号上唯一一个是放在地上的床，不是那种吊床。不得不说，这个船长啊，还是睡得舒坦啊。但有一说一，兄弟们啊，我觉得还是不大行。为啥呢？咱老李船长的床都比这个宪法号船长的这个床要大很多啊，这差点意思啊。不过不得不说啊，毕竟是人家船长这个待的地方，您可以看到这里还有一个可能是这个船上最大的一张桌子了。而且你看人家椅子，这一看就给军官坐的啊，确实不大一样。然后船长这边呢还有一个门炮，估计啊就是船长平时起床了，闲着没事啊过来打一炮，打一炮之后呢，从这个隔间里出来，再看看自己的船员
员什么反应。这船长的生活还挺自在，你别说。那么在这些火炮的旁边呢，它这里放了一个牌子，这个牌子呢是去纪念所有在这个宪法号阵亡的水手以及这个军官。我们可以来看一下，从1798年最开始的话呢，是有一个军事长和一个船员，这两个人在1798年的时候阵亡了。然后从1799年的话呢，大家可以看到，因为这打仗了嘛，开始就有很多人都阵亡了啊。基本上阵亡的大部分呢，都是一些这个普通的水手，包括这里还有这个 US Marine 的一个士兵。只不过很让我费解的是啊，为什么这个船在2008年还有一个人去世了？这个我是真的没有想到，到底这是发生了什么？2008年。好了，兄弟们，那我们现在的话呢，就从这个船上下来了。基本上我们今天的话呢，就把已经有200多年历史的宪法号看完了。说实话，其实我挺佩服他们能把这个宪法号保护得这么好。你想，反观参加过拿破仑战争的这个英国胜利号，本来挺有特色、挺漂亮的一个船，现在不仅说下不了水了，船体修了好几年还没有修好。所以我觉得有喜欢这些古董战船的兄弟们呢，以后有机会也可以亲自来感受一下。当然，如果说你要是来不了的话呢，也没有关系，因为你完全可以在萤火突击里变身我这种老李船长，亲自呢带这个小队登船夺宝。除了新地图和新武器的惊喜，新赛季呢还更新了自带超大保险箱的新宠物，除了可以让你无忧搜刮以外呢，还能点石成金，提高物资价值，收益翻番。总之，兄弟们呢可以像当年的海盗一样，随心所欲的在萤火突击里战斗。那我们今天这期视频的话呢，就暂时先到这里了。如果说大家未来呢还想看类似的这种古董战舰，或者是一些老的装备的话呢，可以评论区和弹幕告诉我，我未来呢也会给大家拍。那我们还是这句话，我们下期视频再见，拜拜。